总编辑大人。大家好，我是孟川。帅啊，全靠同行的衬托嘛。其实去年我去参加我表妹的订婚宴，然后我表妹就拍了张照片发了一个社交媒体，后来就有人拿着那张照片造谣，说我不干脱口秀开始干司仪了。然后我爸呢也很烦网上这些谣言，还劝我说，儿子，你有没有考虑过起一个艺名啊，用真名的风险也太大了，很容易让人知道你的父母是我们。咱们孔孟是一家，要不你就改名叫孔川吧。我说我还穿孔呢。节目确实也让一些人认识了我，也有人给我发私信说你是不是哪里哪里那个孟川，但是说实话，你得先说啥事儿，我才能说我是不是那个孟川。有次在活动上也遇到了一个大明星，人家也看我们节目，见了我特别热情，给我介绍说这是我的经纪人、助理、服装师、化妆师、司机。我也给人家介绍，我说这是我的经纪人、助理、服装师、化妆师、司机，五合一的王哥。那个明星说，嚯，瑞士军刀。看军刀哥。其实大部分时候我跟王哥一块忙活一下也能干完那些活，但是有时候王哥给我化着化着妆，突然接到一个电话叫他出去挪车。我说那你去挪车吧，我给自己化就行了。他说川哥这合适吗？我说那我去挪车了你化谁呢？给自己化妆真的是个技术活，要往头上喷好多那种定型喷雾，头发硬得跟头盔似的。我化妆水平很差，老配合不好，就会老忍不住吸进去几口。化完妆我的鼻毛都是硬的，而且回家贼难清理，用手抠扎得慌，涂了好多肥皂，一呼气吹泡泡。那是我女儿人生第一次指着我说，爸爸我想学这个。我说看来皇家美素佳还没白喝，双硬核强内护，可高达30加倍乳铁蛋白，不光强身还壮胆。第二天老师说我女儿到处炫耀说我爸特别能吹。那时候我觉得娱乐圈的大门已经隐隐地为我敞开了，我能透过那个门缝看见里边的纸醉金迷，甚至跑得快的徐志胜已经跑进去了。我说话也开始收敛，可能今天刚吐槽了哪个明星，明天就见着了，万一打起来人家身边有一帮人，我身边只有王哥，他可能还在挪车。但是王哥人真的特别好，我给他送了我的书，他真的看了，看完之后跟我吐槽说主要怕你跟我聊起来我不知道说啥，但是你的书也太偏门了，网上都找不着5分钟看完那种视频。不过王哥最大的问题就是粗心，有一次他给我发微信，他说那个演出你想先去哪，我给他回我说武汉长沙都成，他给我定了成都。我说没有成都，他说不好意思川哥，把都成看成了成都。后来我才知道他是带别的艺人出错了，被流放到我这里来的，我这里就是经纪人的宁古塔。再到后来正好公司有经纪人离职嘛，王哥就升了一级，现在同时带我、智胜和呼兰。但是在这个组里边王哥只催着我自己减肥，我说为什么不带上他俩，他说这个组里边但凡一个需要看脸的活就只能你干。可以可以可以。所以我现在用的都是那个16+8饮食法，就是16个小时空腹，经常饿得不行就给自己定个闹钟，闹钟响了才能吃饭。但是现在一听见闹钟响就会流口水。我跟王哥说，我说早生100年巴甫洛夫都不用养狗。王哥说你早生100年不就能替代巴甫洛夫吗？但是王哥确实给我找了一个需要看脸的活，走红毯。
去之前王哥说你有经验吗？我说看过视频没啥问题啊，到时候人家明星停顿露出手表象征着财富，我停顿露出运动手环象征着健康，但是我是嘴上不怕心里真没底儿，就是因为去的那种全是俊男美女嘛，感觉特别像我是原始部落唯一一个能数到十的人被派去参加国际奥数比赛。而且一到那个地方门口一堆的明星粉丝，好不容易有个认识我的问我说川哥你怎么在这儿？还特别贴心的在提醒我说你别站那一会保安该撵你了。而且走红毯的那个衣服也是借的，然后有时候王哥跟我说说川哥这次活动 LV 不借给咱，但是木榻能借。我说木榻不用借我自己有。最后帮我接了一件30000多块钱的西装，哎呦！然后彩排的时候，导演就说：“说孟川老师，咱们这次彩排要看看你的服装跟背景搭不搭，所以能不能麻烦您先摘一下您的袖套？”借的那个鞋也特别贵，导致我落脚会特别轻。但这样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个视频拍出来。整个人显得鬼鬼祟祟的，我特别怕穿着这个鞋走路遇见脏东西，只能强行把脚收回来，导致重心不稳要摔倒了，需要双手撑地，发现没带袖套，只能收紧核心以头呛地，但头也不会受伤，因为喷了定型喷雾。关键借的那个鞋真的不合脚，比我的脚大至少两个码，我非常不适应，平时都是给我穿小鞋的，我每走一步都能感觉到自己的脚跟鞋底在鼓掌，后边的人还老催我走快点，我走得快点跟打快板似的，我应该是红毯上第一个自带 BGM 的人，别人都是在走红毯，只有我是在 drop the beat。 而且从红毯下来我就跟呼兰吐槽，我说我43的脚给我借了双45的鞋，忽然说这不巧了吗，我45的脚给我借了双43的。讲这么多谢谢大家，我们穿版本很好，好嘞，谢谢谢谢大家好，我是广志啊。确实啊，他们现在好多人说我是传统脱口秀，然后他们业内称呼我是合派，你知道就是我们这个流派啥都好，唯一的缺点就是你不能赚到钱，你知道。最近有很多朋友特别担心说何广志赚到钱了之后会不会就不好笑了，你知道，我告诉你不可能，你知道，我发现我现在赚到钱之后只会去更大的地方丢更大的人。跟你分享一个最近的事儿，我前两天就是陪我的朋友们去练了几天那个巴西柔术，我本来是想小装一下嘛，但我去之前对这个运动完全不了解，整个过程就闹了很多笑话。他那个道服很贵嘛，我朋友 Rock 就送了我一套他之前不穿的黑色道服，他跟我说腰带你自己去买一根就行，但我不知道腰带的颜色是代表段位的，为了搭配他的黑色道服，我就网上自己买了根黑色腰带，你知道。等到了上课的那一天，我比教练段位都高。但我第一天去我啥也不懂，我还问旁边其他的学员，我说你们平时练的都是啥呀，哪一个是教练呀，教练都战战兢兢来跑过来指着腰带问我说这个用了多长时间呀，我说发的次日达2天。我也是后来才知道这个柔术里的黑带呀是非常难获得的，可能全市就只有那么几根，就你要想获得的话，你要么是天才，要么普通人练习很长时间，要么像我一样花20块钱，你知道。
当然了，我这种跟第一种是一样的，因为他们现在见到我也说，哎，你可真是个天才，你看。后来我就把这事当个笑话发了社交媒体嘛，底下就有评论说我这个行为不尊重这项运动。他说是个人应该要知道这个袋子是不能乱系的，但其实从我自己的角度讲，我觉得我并没有不尊重这项运动。就如果我真的不尊重这项运动的话，我就不买腰带了，我用我自己的牛皮百搭也可以。重新定义段位，红带下面是蓝带，蓝带下面是皮带。而且我觉得如果我真系皮带的话，黑带不一定打得过我。我现在确实也赚到了一点钱嘛，但我确实还保留了很多贫穷的生活习惯，因为我怕别人说我飘了、膨胀了、穷人乍富呢，因为这些都是实话。你不太听实话，有时确实会不太习惯。就比如我现在出差的时候，偶尔客户也会给我订公务舱嘛，就有一回客户给我订了公务舱之后，坐那个摆渡车的时候，我还是不自觉的上了那个经济舱的公交车，就真的有空姐专门上来询问，就问有没有公务舱的旅客坐错了，问了好几遍，都耽误我们这边发车了。当时给我气的，你知道吗？我心想，这都能做错？傻瓜有钱人，我想谁这么傻呀？低头一看机票，原来是我这么有钱呀。但其实我也没坐过几次公务舱，也不是特别的自信。就有一回上去之后，为了显得我经常坐的样子，上去之后把能点的都点上了。刚点完，旁边那个大哥对着空姐来了一句，我不需要，谢谢，中间不要打扰我就可以了。我当时心想，亏死你。但后来发现他真的不在乎呢，就那种真正的有钱人，他是没有亏钱这个概念的。当时看着他熟睡的样子，我想完了，这下真给他装到了。所以我现在坐飞机也不吃不喝，哪怕饿了一天了，我也说我不需要，谢谢，中间不要打扰我就可以了，因为我怕你一打扰我会动摇。神经病。但这还不是最装的，你知道我在上海生活听过最装的一句话是啥？就有回喝红酒，酒庄有个哥们儿抿了一口，我一喝就知道这是右岸的，我开始甚至都没听懂这是一句什么话，直到酒桌上有一个人说了一句，确实，因为左岸的葡萄酸度比这更高，我才知道啊，这原来是一条河的右岸，虽然不知道是哪条河，但感觉水很深。但是左岸右岸我也不知道哪边更好，就只能在暗中观察，给我吓坏了，你知道，吓得我赶紧夹了一口猪蹄，我说我一吃就知道这个是左前蹄。我在上海生活确实很多人都很装了，很多人喝酒都很装，一喝酒什么很北纬38度，我一喝38度。你知道我在酒桌上还见过一种装什么，就还会有一种装，就是很多中年人会喜欢装少年，然后就不懂装懂，你知道，喝一口酒，哎，最近网上有个词儿特别的火，叫什么少年感。什么叫少年感？什么叫少年感？谁知道？都听我说，来，都放筷子听我说，什么叫少年感？我认为少年感分以下两点。第一，你要有勇气。我听完第一就感觉我没有少年感，因为我很想打断他，但我没有勇气。第二，你要有好奇心。我就很好奇哪一个少年说话会分点。我见过说话会分点的少年只有一个，就是第一，我不叫魏。
传统了。我叫楚雨荨，你看什么是少年我不知道，但是能听懂这个梗的你们都不是少年了。然后他接着说，他说只要你具备了这两点，无论多大年纪你都是一个少年，就是无论多大年纪都是一个少年，这句话一定是一个中年说的。这句话的立场也太明显了，就好比说你去租房，中介跟你说，哎，我觉得离地铁站远近都一样，有没有电梯都一样，你房子大小都一样，我知道这是一个离地铁站又远又没有电梯的小房子。但其实我现在越来越能理解，就为什么大家都想成为一个少年了，因为我们把这个世间所有美好的词汇都用来形容少年了，什么书生意气、鲜衣怒马、繁花似锦、不惧风雪，但你看看这些不惧风雪的少年是怎么描述中年的，油腻、爹味儿、秃头，甚至这里边都没有一个四字成语，唯一四个字是中年油腻。你就感觉少年除了不惧风雪还可以口无遮拦，但也并不是每个口无遮拦的人都有少年感的，有些人就是因为口无遮拦才被说油腻、爹味、说教。我觉得有的时候能少说两句就少说两句，所以我今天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伙伴，伙伴，冠军。哎呀，你好，我是胡兰。你们可能看不出来，我还挺会做饭的。要不是写不出稿，其实不会提这事儿。张老师说对，已经第五年，素材用的都差不多了。如果你们还有印象，五年前哥们儿刚出来的时候，想就是哥们儿精英，哥们儿留学，对吧？想就哥们儿会做饭，哥们儿演太监，对吧？没办法了，其实在国外留过学的人基本上都会做饭，就那个汉堡薯条你吃一段时间你就知道，要不然会做饭，要不然会辟谷，没得选。那个沙拉更难吃，你知道吗？就是那个沙拉有的时候不像咱们一份一份的，他那是他不知道你吃啥，他给你放到一个盒子里面，就是你自己选啊，什么西兰花啊、西红柿啊、牛肉片啊，就让你自己选。我就加一点加一点加一点，我说不用沙拉酱，我回去自己做麻辣烫。老魏都傻了，说你这是为了喝汤吗？我说不喝汤也行，那个叫麻辣拌，对吧？这是博大精深，有的学了。而且现在我们国内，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把这个东西这个生的沙拉叫白人饭，只有我们这么叫。真的，国外白人不敢这么叫，他敢叫自己吃的饭叫白人饭，黑人就炸了，你知道吗？哎，而且黑人要知道我们管白人饭也叫维持生命体征餐，应该也很开心。黑人说你们也有今天啊，几百年前给我吃的那才叫维持生命体征餐，是吧？黑人也得说一句天道好轮回啊，对不对？虽然他们可能不知道什么是天道，也不知道什么是轮回，但知道好，对吧？这样。好，对。后来我就在国外学着做饭，只要你在国外学会做饭，你朋友可多了，就是天选留学生，天选留学生。本来一开始我就做饭想解决一下大家的思乡之情，就做点中国菜嘛，结果后来大家思念越来越具体了。最过分有一次跟我说，哥我想吃佛跳墙。我说你家庭条件可以啊，他说不是，我也没吃过，就是没吃过想尝一尝。我说好，没吃过就好说了。佛跳墙的鱼翅这上哪弄去，对吧？用粉条。鲍鱼太贵了，用猪肉。做完之后问他，我说去过东北，他说没去过。好嘞，正宗的佛跳墙。也有做不好的时候，做饭做不好，对吧？做扑了冒了，家里都短路了。他说咋了？我说好像佛跳闸了。做饭不难，但做饭的朋友们应该知道说，做饭最难的是要扛住周围人给你那个情绪价值。不，他们太会了，对吧？动不动说哎呀好吃，比我妈做的都好吃，我都第一次做。
我也不知道阿姨做饭是什么水平，但是我就是开心，我就想给她做。他们知道，就生活越苦，嘴就要越甜，你知道吧？就是我有个同学就扛不住，他也是，我们一口一个大厨叫他，完了飘了，慢慢都不知道自己是来上学来的。哎，跟我们说，他说你们去上课吧，我在家做红烧肉。我说啊，他说家里开着火呢，不能没人。那学校也上着课呢，教室里也不能没人啊。老师问怎么说，他怎么没来上课，我还在家开小灶呢，对吧？去之前还挺开心的，就咱都小都是一样嘛，在国内吃惯了那些垃圾食品，去了之后发现没有原味鸡，也没有香辣鸡翅，都没有。我说你们这垃圾食品都不正宗，没有，也没有新奥尔良烤翅，你知道？还问他吗？我说新奥尔良不是你们这儿的，都是新奥尔良是我们这儿，新奥尔良烤翅是你们那儿的。就跟重庆没有鸡骨堡是一样的，不是？你们想想，一样的，真的。披萨传到美国，美国人就加了点菠萝放进去了，对吧？啊，传到中国，中国说：“我天，这玩意儿还能加菠萝，那一定能放榴莲。”意大利人都疯了，说：“你们是不是分不清楚什么是披萨，什么是果盘，对吧？”茶也是，茶是我们传到欧美的，对吧？然后欧美人加糖加奶，然后传回到中国，把中国说这还了得，加了点芋泥珍珠奶盖又给传回去了。茶也是我们最早传到印度的，印度然后加了点什么姜黄肉桂豆蔻，然后传回来，我们说不用了，你自己留着喝吧。过去了又。不加伤害，我之前就是我那个美国室友，我一开始我妈给我带了点东北的五常大米带过去，那个地方在上海都不好买那个大米，那个美国室友也不懂，给我打成糊糊了。我说干嘛？我说你叫贴春联吗？还要干嘛？给我气的，我都想去联合国去告他去，问问五常能不能赔我五常大米的。哎，这玩意儿就是互相伤害，你知道吗？他把我大米打成糊糊，我就拿他牛排炖土豆。问我说几分熟，我说百分之百熟，炖的可烂乎了，是吧？木头鸡话。哎，学生的时候也是，我去过那种特别贵的餐厅，都不靠谱，就攒钱，穷学生攒钱去，去了之后米其林餐厅给我上了一个大盘，上面就是一个牡蛎壳，然后里面也没有牡蛎肉，一点汤，周围全是泡沫，说这个是那个主厨对现在塑料对海洋侵袭的担心，说他是一个环保主义者。我说你这个主厨是不是表达欲过于旺盛了？去的人问我说，说哎，这个菜什么味儿？我说爹味儿。吃完一顿饭我没吃饱，但我就觉得这个厨师吃的太饱，你知道，而且现在怎么吃的吧，就是那些菜对吧，动不动就是妈妈的味道，动不动就是爹爹的味道，你说这世界。不是越想越生气对吧，你环保没问题，我又没侵袭海洋对吧。我见过那种，咱们都见过那种一个东西它就值28，讲了个故事卖98的，但我第一次见讲了个故事98不给我吃东西了。但我觉得所有的事情都是，要不然就是有人吃不饱，要不然就是有人吃的太饱，这俩事儿我都管不了，但是如果有人想尝尝我做的佛跳墙可以找我。谢谢大家，我是东北佛跳墙创始人霍兰。大家好，我是 Key。 来点轻松的吧，第一次比到半决赛。前两天一看天气，这都秋天了，怎么说呢，之前每年我淘汰的时候大家才刚穿短袖，之前这些朋友我夏天是见不到的，除了去年，去年这会儿我们最后这四个人正在新疆自驾呢，胡兰、毛豆、智胜、我，有些朋友可能会羡慕，但你们也不要羡慕，因为说是自驾，到了新疆我才知道这四个人里就我一个会开车，你知道吗？
我说大哥，你们的自驾是让我找到自我价值是吧？都还挺要面，跟我说有本儿啊，放心，累了你就说，咱们就必须得换。咱们来新疆就是在新春的尾巴燃烧一把，谁也别累着。我说行，第一天我开了9个小时，然后我跟副驾驶的呼兰说，呼兰哥咱俩换换，我坐到副驾驶去，呼兰坐到主驾驶来，10%真实啊。我刚要眯一会儿，呼兰一句话给我温醒了，说 Kid Kid， 哪个是离合呀？我可能和你们想的一样，当时我觉得大哥是不是跟我开玩笑呢，后来发现不是，我尽量能100%给你们还原一下。 Kid Kid， 哪个是离合呀？哦，自动挡是吧？嗯，没事没事，嗯，没事，嗯，嗯，没事，嗯，没事。出发。哦，手刹没拉是吧？嗯，没事没事，嗯。哦，挂档是吧？嗯，没事没事。然后我就眼睁睁看着我大哥挂上倒档，一脚油出去了。我那一个甚至灵魂还在原地呢，我都开始走马灯了，你知道吗？我坐在那儿，我是理解了为什么网友们都说新疆是离天堂最近的地方了。这就是我大哥一脚油的事儿了。我说你大哥，你说的咱们来新疆燃烧一把，就是字面意思，就是火化是吧？就是，打包了，装盒了。我来之前跟我妈拜拜，走高速走的，回来走快递了是吧？我就给我游回来了。闭眼之前高速公路一睁开眼，灯神长街了。上去之后，上帝还得吻我呢。嗯，没到你怎么自己来了？不是自己来的，哥们开车送我来的。但这一切啊，都是我的想象。其实呢，后3000公里，他开了1500公里，油门和刹车踩的都很稳呢。他只是太长时间没开车，车里的构造忘了。那1500公里他就嗯 ，Kid 老师，嗯，下雨了开下雨刮，嗯，起雾了在哪除雾，天黑了想要远光。我在旁边我都恍惚了，我说我是 Kid 老师吗？我这不天猫精灵吗？我都留下后遗症了，现在他一跟我说话我就嗯我在嗯。我真身边都是这些朋友，别人是患难见真情，我是这些真情天天置我于患难。我之前在节目里也说过，我有一个发小叫刚子，他更不靠谱，去年骗我去那个阿勒泰滑雪，我说我不去，我看了得提前买好多装备，他说不用，装备交给我，我来想办法，你人来就行。结果等我到了，他把我带到了那个雪场旁边的雪具店，跟我说这儿有卖的。我一看那雪板价格，我说这儿卖啥的？卖朋友的，但也只能买了。我说贵就贵吧，你雪板你卖你50一块，你也不敢穿是吧？买的时候是单板，穿着穿着成双板了，你也不敢。最后我就买了雪板、雪鞋、雪服一套。没想到我踏进雪场的那一刻，我那个江苏血脉直接觉醒了，我直接忘了自己是干嘛来的了。我是穿着一身专业的滑雪装备，和俩广东人堆了一天雪人，你知道吗？我就，这你们有人滑雪吗？滑。滑雪真的太难了，我真是满雪场给人磕响头啊。那刚子也坏，天天就带我往女孩多的地方滑，看到他心仪的就说你去他前面摔一下，然后他在很帅的一个急刹到我前面说你没事吧陌生人。我说你雪盲症犯了什么事？但真有用，他就这么认识了一个女孩。那女孩滑得很好，平时都去高级道，刚子非要带我去高级道找他，跟我说没事不危险。结果我上缆车的时候，我说看到有块雪板从雪坡上自己滑下来了，我说这是啥呀，大自然的馈赠吗这是？然后我就上了那个顶上，到顶上我才知道那个坡有多陡，它大概角度就这么高，就这样。真的，我那天要是从这儿滑下来，我起码会让8个雪友遇到他们的 crash。 吉米花的花语是勇敢的人先享受世界，那么雪花的花语就是勇敢的人先离开世界，你知道吗？我刚想问刚子，我说咋下去，就看他追着女孩已经冲出去了，就给我晾那儿了。旁边还有个小喇叭就一直在循环说没了能力就走下去吧，走下去丢的是人，滑下去丢的是命。不仅晾那儿还给我架那儿了，众目睽睽，我这一身专业的装备，我也不想丢命更不想丢人。好在哥们儿聪明，哥们儿见过，哥们儿把板往下一推追着板跑下去了，你知道吗？我就本来以为他就是要舔狗一下是吗，
没想到最后还真成了，带着我追着人滑了三天确定了关系，是吧？我也很吃惊，老家的朋友们也很吃惊，都跟我说刚子找到对象了，咋可能啊，咋回事啊？我说怎么说呢，没有一片雪花是无辜的吧。向天还通知我说月底要结婚了，我也挺开心的，因为负责任的说他们俩这段感情呢我是真的有磕到，我是在这儿也想跟刚子说，刚子也没什么好给你的，婚礼头车的司机帮你找了一个高质量的男性，是吧？我讲到这儿，我谢谢你们，谢谢。刚刚 K 的说喊我去自驾，我都疯了，还指望我开车，我红绿色盲呀，朋友们，我走路都费劲呀。开心，聊聊开心，朋友们，开心，真的很开心。我发现我对开心这个事儿就特别有天赋，因为我本身就长了一张笑脸，你他妈就眼睛和眉毛都往上扬，就经常就我什么也没干，但就是会给人一种得意忘形的感觉。你知道吗？真的，就有时候我哭起来，表情都跟笑似的。我小学真的有时候没考好，低头在那哭呢，我爸都生气了，说还有脸笑呢。所以我哭的时候必须让大家看见我的眼泪，我从来不敢什么45度仰望天空，那样眼泪就落不下来，大家以为我在仰天大笑。而且真的我特别喜欢开心，是因为开心能特别快的转移大家的情绪。那么前一段时间我录节目磕到头了，然后医生在那摸着我的头发给我检查的时候吓坏了，说你这磕哪了呀，磕得这么硬。我说医生你摸到我假发片了。然后就没人关心我咋样了，都在关心我的假发片到底长啥样，就好像现在你们一样，也没人关心我说啥了，心里想的都是今天戴没戴呀。没戴没戴，这点头发还戴了，这还有头发吗？但是我确实发现大家最近确实越来越难开心了，因为我问过好多朋友，我说怎么才能开心，怎么才能快乐，大家的答案都很一致，不上班就会开心。真的，我就发现上班真的很难开心。我一个朋友在迪士尼上班当程序员，那么我刚开始听到迪士尼程序员的时候，我以为是迪士尼新推出来的玩偶。他真的就是，后来我知道是真的就在迪士尼那个园区里工作，就在那写代码。就有什么是比苦中作乐更惨的？乐中作苦。真的就是在世界上最快乐的地方工作，仍然没有爱。他前两天送了我两个玲娜贝尔，用黑色垃圾袋装来的。我都急了，我说这可是玲娜贝尔呀。他说对，但他对我来说最多算同事。而且真的他们也要加班，晚上12点的迪士尼木马都不旋转了，但牛马还在旋转呀。说到痛处，要知道旋转牛马真的很难快乐呀。而且明明是加班，在迪士尼加班就显得特别悲催。这个真的我后来想明白了，这个在语文上咱们学过，叫乐景衬哀情，现在也叫你的快乐打扰到我了。而且很多人还羡慕我们在喜剧公司上班，应该说应该有很快乐，应该有很多梗，不是，也没那么快乐。我们的保安大爷就特别不快乐，因为我们天天在公司熬夜写稿，大爷也没法睡，我们公司大爷现在都得三班倒了，是我们离职率最高的一个岗位，我们写稿现在太费大爷了，平均每100篇稿费6.2个大爷。
现在节目播出，大家看我们的稿都急，你知道吗？说这就是天天熬夜写出来的玩意儿。真的，观众见了我们都是什么好玩好笑，大爷见了我们就是好烦好笨好困呀。大爷一看我们去公司就上头，但我们不上头，因为我们喝的是国民白酒老村长，来自北纬45度酿酒原粮黄金种植带，真正纯粮酒，好喝不上头，灵感马上有。真的，乐景衬爱情就显得特别悲惨，但是我发现爱景衬乐情就挺好。真的，我上一轮就没表现好嘛，就我就在网上看那些差评，什么智胜参加综艺太多不好笑了，智胜不接地气不好笑，本来还挺难受的，直到看到一条智胜变帅就不好笑了，立马开心起来了。我说怎么都是差评，这个差评就能插到我心坎里呢。好吧，反正最后就希望大家快快乐乐，开开心心，乐景衬乐情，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叫毛豆，他叫毛豆。这今天比赛压力确实大，前两天我去身上去算命，人家说他身上有只狐妖，我他真信，他说我说我怎么变帅了呢？我不信这种东西，但那天我确实看着了。我说大师，你说的是他身上这个玲娜贝尔吗？这个参加节目之前，我是在大连讲脱口秀的，那个我们脱口秀俱乐部叫会笑喜剧，我们剧场所在的那个商场曾经一度排进过全国前10，在刚刚改革开放的时候。老到什么程度，他第一任总经理是因为投机倒把被抓起来的，历史感很重，很厚重，装修的时候撕墙上那个报纸都一层一层的，第一张是美国总统奥巴马访华，刷撕下来，美国总统布什访华，刷撕下来，美国总统老布什访华，我说美国总统那么老什么时就访华啊。商场还漏雨，给我们淹了也不赔偿，就给我们免一个月房租，老免房租，现在商场都快欠我们房租了。那个是就那个我们这个地方干喜剧厂牌都浪费，那边地方不要钱，水又多，干什么喜剧，应该干洗浴啊，真的。我妈问我剧场干的怎么样，我说、流水还不错，流水蛮多的。我们那个商场保安大爷都60多岁了，商场一到9点准时关灯，大爷要睡觉，监狱都9点半熄灯。商场没啥人，开的都是一些山寨店，什么汉堡皇，卖的是保皇派，还有霸王茶铺。我说霸王是宿管阿姨嘛，8点40茶铺，9点熄灯呗，就是。楼上还有个博尔特健身房，这名起对了。开了一个月，第二个月老板就跑路了，太老了。上个月奥运会，他们在商场中大堂中间摆了个5环，背面写的是北京欢迎你。老不要紧，我是第一次在一个购物中心里面看见那种卫生标语，禁止随地大小便，这是印度商场吗？下面还有违者罚款500，举报者奖励500。你就仔细想一下这个事儿，你只要举报自己足够快，这个地方就是个厕所呀。确实是暴力喜剧，他就是有500块钱押金就是了。而且那商场电路老化，老停电。舞台上有我们一个灯牌，写着我们的口号，叫“拭目以待”，一个惊叹号。停了3次电，上面字儿全灭了，就剩一个黄色惊叹号了。我站上面讲脱口秀，头顶顶着个黄色惊叹号，就老有后排观众问我：“小伙，你是有什么任务要给我吗？”那商场就一楼有点人，越往上人越少。我们在那商场5楼，一个人都没有了。你要想上我们5楼，要在像现在东南角点一根蜡烛，蜡烛灭了，赶快跑。整个5楼就剩我们一个脱口秀剧场，旁边还有个鬼屋了，密室逃脱。就这个地方干密室逃脱，出来的人都懵了，说我这是逃出来是没逃出来啊。但鬼屋跟我 他们老板跟我们老板是山东老乡，关系很好，经常过来看演出。后来他们甚至组织团建都来我们这儿。我说你一个鬼屋需要团建我也能理解，但是你不能因为离得近你带妆团建就奇怪了。
天我一进剧场，我以为我阳寿到了呢。我说老板，就舞台边上那个黑白无常是就我自己能看见吗？太吓人了！你在这讲脱口秀，那第一排坐的全是什么就阎王、吊死鬼、黑白无常，我这帮人笑起来是有职业习惯的。我都不敢低头啊！我仰着头讲呢，我用余光就看见第一排这个白无常，我一边在这讲，一边在那。不是哥们儿，那个脱口秀是可以笑出声的，没有关系。黑无常在旁边说：“不是啊，哥，你踩他舌头了。”现在很多人还，现在很多人喜欢去鬼屋的，但是胆小是吗？从里面都是冲出来的，哗啦的一声。我们一开始我们观众少，听得非常清楚。有一场演出总共就六个观众，第一排坐着一对闺蜜俩，其中一个女生出门上厕所，刚关上门外边，啊一声，她闺蜜听见了，闺蜜以为咋了呢，跟出去了，跟出去能过了五六秒，外边啊一声，剩下的四个人不敢动了。他这是不让上厕所吗？隔音不好，他们也能听着我们这儿。我们这儿全是笑声。鬼屋里一个鬼，我死得好惨呀、啊！这边，哈哈哈哈，鬼都急眼了，在这砸墙。你他妈能不能小点声？这是我第一次听见鬼打墙啊！但两家关系还是挺好的，我们那个灯坏了就用他们那个灯，我们凳子不够了就上他们那儿搬凳子，后来不行了，后来他们换了个防盗门，头也没有用，他们那个灯是绿色的，一上台一道绿光打过来，大家好，我是毛豆，观众吓一跳，这啥，这怪物史莱克，这是、啊、这也不是脱口秀，这是死人奇妙夜，这是、啊，我们给他们凳子偷了，那他们吊死鬼吊不上去了，只能站在地下演个死鬼。但是我们这边是 stand up comedy， 他们那是 stand up ghost， 阎王爷和他的朋友们。阎王爷跟我们关系还行，跟我们找我去他们单位玩，我说你那个也能叫单位啊，我你们单位就玩阴的是吧？他们都是大学生兼职的，就阎王爷不是，阎王爷是研究生。以前研究生，现在研究死了。他的工作就是坐在阎王殿上，一排小鬼给他磕头。我一看，你这单位还是个科研单位呢。真的，剧场旁边是鬼屋，真的特别魔幻。有一次我走员工通道，我一开门，阎王爷和个女鬼那孟婆在那贴贴呢，他俩是办公室恋情，《聊斋志异》都不敢这么写。白无常坐在旁边楼梯上，一边抽烟一边打王者荣耀，用的是钟馗，还拿塑料袋给那个烟雾报警器挡上了。我说这鬼点子真多，真是我。他玩一玩，屏幕上有手印，他还拿舌头擦一下。我们和鬼屋很像，都是需要那种观众的及时反馈的，但又不太一样。我们可能一个梗人就笑了，他们一笑人可能就梗了。而且观众一害怕就打他们，阎王后来就是把个男的吓急眼了，叮咣把他一顿打，老板报警了，警察都懵了，谁给阎王爷打了？这是猴吗？现在那边鬼都怕人，我上次去玩，他们 NPC 特别小心，拿着叉子顶着我往里走，我说哥你是鬼，你又不是鬼子。本来就黑，你都插我屁股上了。阎王爷被打就离职了，给孟婆也带走了。他们那就那一个女生，没有办法，老板戴了个头套去演孟婆了。老板1米8，戴眼镜，山东人，站在奈何桥上，喝了碗这碗孟婆汤吧。我说这是孟婆，这不孟川吗？这不是。太腻了。而且你这奈何桥上怎么这么黑呀、啊？老板说：“对呀、啊，我也不知道哪个人给我灯拆了。”我说：“啊，那太没素质了。那你换个灯呗。”他说：“我也想换，那个人给我凳子也偷走了。”我说：“哥，你灯丢了，那肯定是猴子干的。他歌里都唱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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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丢丢丢。”谢谢大家。